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曼达。接下来来做一个我前阵子就自己发明出来的一种烙饼啊。当时为什么会做这个是，那一天我记得是想要测试我们的新产品是一款平底煎锅，然后同时还想测试一个产品是一个面粉。那我想这两个东西放在一起，那就做个烙饼吧。在做的过程中呢，就东加一点西加一点，就不知不觉把它加成了一个馅料很丰富、有可以拉丝的麻薯，然后可甜也可咸的一种烙饼。做完之后觉得还真挺好吃的，很值得分享给大家。我们先来做这个饼的灵魂——拉丝麻薯。混合55克糯米粉、20克木薯淀粉，加20克糖搅匀，加牛奶170毫升，一小块黄油大约10克，盖上保鲜膜，但边缘留个小缝。微波炉转1分半，拿出来看一看，麻薯已经半熟了，黄油也融化了。用刮刀拌一拌，再放回去转1分半，麻薯就差不多能熟透了。下面这一步呢，有厨师机的朋友可以看看，没有就直接跳过吧。热热的麻薯倒进盆里，用揉面钩低速搅2分钟，这样搅一搅能让麻薯更有弹性，拉丝效果会更好。接着找个保鲜袋，里面放一点点油防粘，把麻薯倒进去，放冰箱冷藏。然后来和面，350克中筋面粉加2克盐，1大勺糖，1大勺速溶酵母，拌拌匀。边搅拌边加入220毫升牛奶，让面粉呈絮状，开始揉面。其实我加的牛奶比例已经快要接近做面包了，所以面团会很湿软，很好揉。揉到面团光光的，再加软化过的黄油20克，揉到面团彻底吸收黄油，变得很柔软、很光滑。这个面团的手感介于西式面包和中式烙饼之间，所以之后才能做出那种口感湿润又柔软的烙饼。揉好面了，包起来发酵1到2个小时。在等发面的时候来准备内馅儿。甜党可以做豆沙麻薯馅儿，我用的是之前我自己做的豆沙，配方跟日式和果子里的一样。大家如果想自制呢，可以回去看看那一集。我们美食工作者的冰箱里就是会存很多这样自制的半成品。大家要懒得做呢，直接用买的市售豆沙也可以，但是恕我直言哦，自制的红豆沙真的会好吃那么一点点的。把豆沙分成每份20克的小坨，麻薯分成每份15克的小坨。豆沙球用拇指摁个窝出来，再边往里摁边转，形成一个小坑，麻薯就正好可以塞进去。用豆沙合拢包住麻薯，可以不用包得那么完美，反正放到烙饼里头也看不出来，意思意思就好了。下面是给咸党的馅儿，一个金枪鱼罐头沥干，随便撒点盐跟黑胡椒拌一拌，芝士片叠一下分成2半。还是15克1小坨麻薯，撑开后包入半片芝士，1罐金枪鱼的1/4，也是大概意思一下，包成一个球就好。麻薯容易粘，盛放的盘子里可以抹点油。现在差不多面团发到2倍大了，手指戳一下，这个洞不会回缩就好了。取出来随便揉揉，压出面团里的气体，再团起来。切成8等份，每一份都团成小球搓圆。拿一个小球，用擀面杖擀成圆片，边缘薄一点，中间厚一点，比掌心再大一点的样子。包入一球豆沙麻薯馅儿，像包包子一样包起来。注意收口要合拢哦，不要露馅儿。接口朝下，稍微按扁。一共有8个饼嘛，4个包豆沙麻薯，另外4个就包金枪鱼芝士麻薯。包法都一样的，收口合拢，朝下稍微按扁，松松的盖上保鲜膜，再发个15分钟就可以来烙饼了。用不粘平底锅，不需要放油，开小火放入饼，盖上锅盖，先干烙个5分钟。这口就是我之前测试用的锅，用来烙饼挺合适的，我觉得。开盖翻面，小心哦，现在半熟的饼很脆弱，别压扁了。加一点点水到锅里，1勺就够了，盖上锅盖。这点水能让锅里有点水蒸气，帮助饼皮烙得更蓬松柔软。继续烙5分钟后，饼
就熟的差不多了。揭开锅盖，在两面翻一翻，让饼的两面上色比较均匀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刚烙好的饼，外壳是有点酥脆的，掰开后里面非常湿润柔软，麻薯可以拉出长长的丝，而且麻薯的那个糯糯的口感也让整个烙饼的口感会更软。放了豆沙的甜口馅儿，甜而不腻，咬一口非常满足。放了金枪鱼芝士的咸口馅儿，闻起来超级香，芝士也都跟麻薯融化在一起，又糯又软，还能拉丝。反正我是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烙饼。各位都看到这儿了，就答应我一定要试试看好吗？我觉得这个比我之前做的更好吃了，因为我上一次做用的是那种普通的市售的豆沙，没有自己做的豆沙好吃。自己做的豆沙是非常不油腻的那种感觉。然后我觉得咸甜都让我有点难以割舍了，我有点选不出来。就你们想象中应该觉得甜的更好还是咸的更好？可以在屏幕上告诉我。超准了，你拍到没？又很准，如果特别准的会拍不到。YouTube 的观众们，如果你们还想看我做什么菜，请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喜欢我的节目或者喜欢我本人，不要忘记点这里订阅我的频道，每周都会更新。咱们下周再见了，拜拜。